那接下来一组选手是什么样的呢？有请。来了来了，来了来了。哦，很瘦，对。有。哦，放屁！啊，这样子。大毛，那个跳矿普的，他们总共100位舞者里面，就只有3位跳矿普。 非常非常期待。Crump，Crump，Crump，Crump。上来先看气势，我觉得应该是蛮强的一组的，是不是？这之前是谁的接到的？中间是我接到，但是我没有给过，只有一星哥给救回来了。哦，对，因为我很喜欢 Crump 这个舞种，希望有更多 Crumpers 在这可以展现舞台。哦，所以等于都是一星的。哦，我之前有听说。 一星最近一直在练这个舞种，对，因为我拍那个 music video 叫我打一下歌吧，我专辑那个连那首歌出来了。别太闹，。哎，那个字怎么读？ 连，副歌是怎么唱的来着？ I'm the lead，yeah， 他打一波歌。我最想看的就是 Crump， 其实 Crump 这个舞蹈大家很多人可能不是非常的理解，包括有的人跟我说这是打架舞，不是，我觉得他是一种用这个舞蹈去宣发一些愤怒跟情绪，他用一种暴力美学去给大家展示当下的状态跟他想要表达的自我。 因为是 Crump 组嘛，一定要希望在这个节目里面，希望他们可以展示给大家看，其实 Crump 是这样的力量美学嘛。好，充满了期待，请开始你们的表演。加油啊，各位！对，非常紧张，我比他们要紧张。最近国内跳 Crump 的人太少了，所以我希望多保留一些 Crump 的选手，希望他们能在下面的比赛中间取得好的成绩。 其实这次起舞对我们来说，其实排的还是信心满满的。哦，是吗？我比他们紧张。哎。What kind of music is this？ Oh，yeah。 踩到我了！
过关。前面还挺好，可能有点太要硬嗨了，硬往上拔那个气氛。我觉得如果说你卡到一个音效，首先把场子先给炸起来，炸起来之后再去跟着选手嗨。艺兴又是若有所思，而且你对这个舞种也比较熟悉。就我觉得，就是其实我觉得就是 crump， 我们最重要的就是 arm swing 嘛。Yeah, yeah. 所以你们的 arm swing 都没打出来，速度又不快，这样的话其实就……我看过大毛老师的视频，我就是觉得他是 OK 的，是很厉害的。可能是因为压力比较大，所以他临场发挥的 arm swing 各方面都不大好。就是这个，这个太重要了，这个东西啊，你知道吗？就是我们所有人期待的看到你们的这个，包括起舞，你比方说你们要这个。你们要起舞的部分出来的时候就是要齐嘛，起舞就是要齐嘛，但是我们起舞不齐的话，你知道吗？就好急啊，我好急啊。好了，四位队长还是按照自己的想法给出评判。三二一，太少了，要不要卡到点跟节奏？哦，哎，一票都没有，什么意思啊？直接淘汰了。张艺兴就有点难色 ，combo 下三个全下了。没有 crumper， 还是要公正的投这个票，心痛，没办法。不管怎么样，感谢我们这个现在跟艺兴同一个舞种的，你是不是这个欢送一下？下次我要是有时间，我们做你们要是有时间，我也有时间的时候，我们可以做一个 crump session， 然后可以一起把那些喜欢跳 crump 人都叫过来一起玩。谢谢谢谢，我也要跳。我现在赶上来得及吗？一定做 session 啊，做 session， 我们一起把那些好的老师都去叫到一起。哇 ，session 这是最期待的，那时候的感觉就是好像阳光一样，就是很温暖。我更加的感谢他。谢谢五位队长，那我们把各自的热爱在这个舞台上能聚拢一起表现出来，我们就满意了。谢谢谢谢谢谢，加油。我们是 crumper， crumper 就是不断的倒下，不断的爬起来，不断的倒下，不断的爬起来， crumper 就是这样。虽然我们三个 crumper 都离开了，都走了，但是有张艺兴队长在，所以 crump 依然在。唯一一组 crump 有基本套路吗？对，有，教我基本套路。首先他的 bounce 是这样的，你看 bounce 是这样，他首先用肩 bounce 啊，走这个，对对对对，然后就是 arm swing， 反正你想的就是停顿 pose 甩出去，就是一 one and two， 然后慢慢的越来越多东西。one and two， 哦，就类似这样。对对对，然后慢慢的叫哦，耶耶耶 ，three and four and five and six， 就越你练越练越快，你就可以承受更多的速度的东西。你比方说上次我不是第二 round， 我不是有一个 fast arm swing 吗 ？fast arm swing 就是超级快的。艺兴哥他一直在练 crump。确实能看到是专业的，我感觉我可以利用这次机会再让自己提升一下。对，